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的话，让我是非常开心啊，因为我成功了。这个成功其实，说大不大，说小不小，就是说，我之前介绍过嘛，我是用这个移动空调的，对吧？那如果是有移动空调的观众，或者说是你想实现那个米家的那个智能家居那一套东西的话，那么我成功的用这个非常便宜的这么一个方案，就是说只花了几十块钱就实现了。我相信大家对那个小米的那个智能家居啊，应该是不陌生啊，就是就算不懂呢，至少也听过啊。就是小米那套东西，大家都知道，就它只能是用在它自己的那个电器上面。那比如说我这里有一个台灯啊，小米那个东西，除非你买小米的台灯、小米的电饭锅、小米的空调、小米的电视，那 OK 没问题。但如果不是小米的东西呢？哎，我成功了，呵呵。所以刚开始我的这个需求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我一直关注我的观众应该知道，我之前这个因为各种原因啊，就是加上受骗上当，对吧？就像那个空调扇一样，商家往往吹得很厉害，实际上到手之后完全两码事啊。后来我们这个死马当活马医啊，就是我就通过一系列的改进，让那个移动空调重新真正的能够达到智能了。我前面的视频也讲了啊，我不知道怎么回事，那个平台似乎特别这个就推荐我那个视频啊，就不论是这个平台还是那个平台，这播放量都已经过万了。然后那个只是一个开始啊，就是当我终于实现了用移动空调制冷之后，因为移动空调它真正的严格意义上来说，它其实就是空调扇。也就是说，如果你用这个移动空调的话，你想觉得很凉很爽是吧？你就只能是那个风对着你吹，但那人怎么可能受得了呢？那个移动空调它毕竟它真的是一个真空调，它用的就是那个压缩机来的，但是它的这个降温的原理呢，就跟电风扇一样，属于那种直接对着吹你就觉得凉快，不直接对着你吹你就感觉好像那个移动空调跟不存在一样。所以当时我录那个视频啊，也就是告诉大家移动空调的这点问题啊，就是说，不要看那个商家广告，什么买了移动空调啊，这个画面搞得这个很隆重啊，让你觉得好像夏天都可以变冬天那种感觉，完全两码事。啊，所以当时我在那个视频里面就分享我经验，告诉大家怎么弄，然后你那个移动空调就可以当室内空调来用了。我大概巡视了一下，就是看一下同志们的这个改进方案啊，就是有些还真有点创意啊。你比如说他那个方案，他是把那个移动空调放在这个家里面的，他还搞吸音棉，搞纸箱把它盖住。但是这个东西你首先你不要搞错啊。那有些呢，他其实并没有完全明白，对这个移动空调的，它其实是有4个口的，两进两出，就是把冷热隔开。那有些观众还是没大搞明白啊，但他至少他照我那样做的话，他是至少已经实现了比原来那种这种更好的这个温度降温的这种效果啊。但是我们还不满足，为什么呢？因为当我的这种方案是属于说把那个移动空调相当于放到阳台，或者是没有放在我的这个房间里面啊，采用的是外循环。那这样的话有一个最大麻烦就是什么呢？第一，它没有了这个温控啊，这也是之前一些人的重点喷我的地方。他说你不把这个空调放在里面，那空调里面的温控就没用了，它只能是侦测到外面那种炎热的这个东西。最开始我是想，因为当时我也发现移动空调它的温控就是在它这个冷循环的那个进气口那里贴了一个探头，也就是说我要把这个移动空调拆开以后，我给它那个接长那个温控的那根探头那个线啊，把它拉进这个房间，这样一流窜过来。但是那个弦就很麻烦了，对不对？是不是？所以以后我们就继续开动脑筋，怎么样去想办法去实现让移动空调在我们的这个管理下更加美好。所以接下来我的方案就是什么？用这个定时开关电源。好像我就想到这一点了。结果一弄就发现，移动空调它是通过这个红外线遥控来制定这个开或关的，你光是开关这个电源没用。就是说你把移动空调你可以使用开关电源，简单的把它关掉没问题。比如说你设定半个小时以后关闭没问题。但是仅是从这个电源的开关来控制的话，即使你重新在半个小时以后通电之后，它移动空调它虽然是有电了，但它是不会启动的。因为什么？因为当你只有用那个遥控器一按的时候，
它才能重新工作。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把这个问题的这个思维关键点就放在了这个红外线遥控器上面。就是我不可能睡觉的时候每隔30分钟起来滴一下，这不可能嘛，对不对？而且我中间还隔了这么多墙，我也不可能说睡到一半我还起来就走到那个移动空调前面滴一下。那我们怎么办呢？既然这个问题是出在这个红外线遥控器上面，那如果有这么一个设备能够代替这个红外线这个遥控的话，那我们不就可以实现这个远程遥控了？那么这个问题就解决了。那办法呢，其实也就是今天我们比较熟悉的这个智能家居。其实智能家居我个人觉得它其实也是一个噱头概念。我丝毫不觉得它是什么智能家居。让我来说话，它其实就是一个这个无线遥控的，跟手机或者是平板，也就是说一个处理终端结合的这么一个无线遥控方案。由原来你的这个遥控器单纯的通过人为的触发来进行遥控，变成使用手机或平板这样的一个客户端，就是处理端能够实现一些这个自动化的操作。它其实应该准确来讲，它是自动化操作，而不是什么智能操作。我所理解的智能操作是说它有自主的这个判断选择能力，我认为这个才叫智能化。而自动化呢，就是说属于我们人类给它这个编排好程序以后，它按照我们的程序的这个编排去自动执行任务。那么我觉得这个什么智能家居也好，这东西讲是讲智能，实际上它就是自动化，它就是自动化就是说，但是我的这个方案比这个小米智能家居呢好的地方就是什么呢？小米智能家居那套东西，它就只能用在这个小米上面。我大概的印象它不完全一定对就是只能用在小米的上面，或者说它是，比如说那个小米不是好像新出了那个空调伴侣2代嘛，对吧？它那个好像是可以遥控其他这个品牌的空调但是它也只能是就是说去搞空调还是什么，我没用过就大概。但是我这个方案呢就比较好，就说什么呢？它不但能遥控空调你的灯，凡是你能够用红外线遥控的东西，它都能够遥控它也跟这个小米虽然它自己也有自己的这个体系，因为小米它之间的这些设备之间的连接，相当于就是支持它那套协议的这些设备嘛。那比如说这个网关，比如说这个电灯开关这些都是跟小米的一起的。那我的用的那个呢，其实也是这样，但我的那个比小米的，我觉得又更好一点，就是说，只要你的设备是支持红外线遥控的，它都可以通过这个红外线对频学习，然后呢，就是从而实现这个遥控所以说我觉得红外线这个就有这个好处就它没有什么很复杂的这个什么协议这种 WiFi 的协议什么蓝牙的协议就是反正你只要拿遥控器对着那个红外线遥控器对频学习之后，那这个红外线遥控器呢，它就具备了遥控你的这个家电的这个能力。比如说你的这个风扇是用这个红外线遥控的，对吧？那你就拿这个风扇的红外线遥控器对着你所买的那个跟手机能够连接的红外线遥控器呢，就对码让这个你的这个手机的这个可以联动的这个红外线遥控器它学习这个风扇遥控器它的这个红外线这个频率，然后你就可以通过手机然后通过这个跟手机连接的这个红外线这个控制器遥控你的这个家具了。手机上面它是有一个 APP 的这个客户端的，上面呢就有一些这个让你设定的一些东西，你就可以制定你的程序。比如说最简单的就是我们的定时，对吧？它是可以精确到就是你几点几分它开或者是关。当然这个是其中一个这种运用当这些设备进行联动之后，那比如说我这个移动空调，我已经用这个控制器实现了就是定时比如说我让它每隔30分钟就开关停，这样来来回回嘛，这样我就一个是省电，第二我也不会觉得太冷。因为这个移动空调其实功率也不大，但是我觉得已经很够用了，经常开到大概2-3小时就很冷了。那这个时候显然我就不需要了，这样也可以接电，对不对？但是你温控又是在外面，是不是？那所以这个时候我有了这个
这种智能方案啊，就是说所谓的这个智能方案就自动方案啊，就是那我就可以定好这个条件，比如说我买一个这种温控啊，支持它的这个控制器的温控，两个人可以联动的，到了这个多少多少度的时候它就停啊，当这个气温升高到多少多少度，它又重新启动制冷啊，就跟这个空调内部的温控是一样的。啊，当然所以我说，就是说这件事情让我学会了这些。当然，这学的这些东西不仅仅能够遥控这个，这个空调，它甚至可以遥控你的相机。像我现在录的这个 USM1代嘛，它这种很多相机其实现在都是支持这个红外线遥控的。那比如说打个最简单的比方，我们拍这个星轨延时的时候啊，像这个 USM1代，它里面是没有这个定时功能的。从商业逻辑上来说啊，虽然相机厂商是可以把这个功能放到相机里面，但是当时为了竞争的关系，他就没给，他就只比如说佳能来说啊，我的这个是佳能的微单，他就只给单反有，因为处在当时来说的话，佳能他其实表面上好像是在挺微单，实际上他是一直在想办法巩固单反的利益，直到索尼把这个单反全军干掉之后，佳能才不得已而转向这个微单的。这是后话，以前我经常说啊，这里就不继续说了。所以的话，就是说，当我拍星空延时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呢，即使我没有这个单反的那种，就叫定时器吧啊，所以现在的话，这个厂商都给相机都有这个功能了。所以那些卖那个定时器的厂商呢，这种产品基本上也就game over 了，就是这就是商业逻辑。说白一点，就是商业利益啊，我们。这个现在也要这个书面化嘛，不要天天利益的啊，说的这个就是让人听了就很不舒服啊。就是虽然我们这个里面肯定是知道哪个不为了利益，对吧？爱情也是利益，对吧？但是现在我发现人类啊，就是说他就要装一下。他也不是说装啊，那这个做人方面的学，那我今天这里就不多说了。我是一个理工男，我们讲的是科学啊。至于人文这一块，其实我也渐渐的学到，因为大师嘛，对不对？你大师的话，肯定不但要精通科学、人文，还有艺术，对不对？还有这个天文，对不对？还有围棋，对不对？啊，这个就不吹了。我们讲点实际的。所以之前我讲过什么半导体的这些东西啊。那些的研发的话，我是暂时不会这个公布出来的，但是肯定很多人他就不相信我，说哎你这个吹这么多，你搞什么？那我就先拿一个你们能够看得到的东西给到你们先，因为我的那些半导体产品啊，因为我做这个自媒体啊，或者是这些年的经历，到现在还是个穷的这个一分钱拿不出的这种人，真的是很穷啊，就是真的很穷，就欠了一屁股债，所以我们不得不考虑赚钱问题。通过我跟社会通过者的接触，我就知道。当不使用商业逻辑的时候，不会有人给钱给我的，没办法，这是你们逼我的啊！我不，要不然就给钱，就是以一种那种好像在施舍我的那种感觉，好像是什么说我是什么讨饭的、捡破烂的，那这个我不接受啊！就是我这个我明摆着我有价值的东西，我为什么被你们说成那样的这个东西啊？就是我有能力做我的这个商业逻辑的，是不是？所以这也是我跟这个社会跟这些人。包括做这个自媒体频道，我所理解到的啊，就是你到街上问人家要1块钱的，人家都不会给你。但是经过商业逻辑之后，那些人心甘情愿的掏根本不需要掏的3万块钱去买了，就多那么一点点光圈的镜头，就亮那么一点点，多那么一点点虚化，就多花了1万块钱。你说而且他们还拿这个来炫耀，为什么呢？就说明他有钱啊，就是他可以跟你比，他觉得他人生很成功，这就是人，知道没有？买2碗豆浆，喝1碗倒，人家有钱就是任性，是不是？但如果你跑过去问他，麻烦你给我1块钱，除非你很可怜，或者是就像我刚才说，除非你是像讨饭一样，对不对？或者是捡垃圾一样，卖破烂一样，对吧？那人家那有可能是会给你那1块钱的，因为毕竟这1块钱不多嘛。但如果你不使用这东西，你就很强势，马上给1块钱给我，或者是怎么样啊？那这个东西的话，我相信不会有人给这个1块钱给你的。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要这样。所以我做这些东西，我也越来越明白这里面这个道理。但是我这个东西首先是基于价值的东西啊，就基于价值。那如果说你那东西根本就没价值，你还硬向人家收钱，那也是不对的，对吧？我们实现价值，实现增值，这样经济才能进步。
如果你去单凭个人的什么什么威望崇拜、粉丝经济啊，那个东西，其实我是不推崇那样的这个商业逻辑的啊。就是说，你好像我是谁谁粉丝，你这个一卖什么东西，我就要这个听你的去买，我不这样，我不这样。就是我给到你的东西本身是值那个钱的，对吧？你也需要那样东西，是不是？而且我这个性价比很高，这个对你肯定是有利的嘛，对双方都是有利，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双赢。所以的话，我那个空调扇，我是觉得很有信心搞出来的。所以很多人就说：“哎呀，你搞出来的怎么就急？”我放心，我不会拿出来的，除非我认为那个东西能给我带来商业逻辑。没办法，这年头就是这样啊，不是说我什么小气，我这怎么样，跟你们打交道就得这样，对吧？你们教我的啊，这个不是说我这跟什么公益啊或者没关系啊，就是大家这个很公平，你拿了你的，我就应该拿回我的。是不是很公平的交易？我跟你这非亲非故，我也不认识你，对吧？我凭什么要免费帮你服务？是不是？就好像天天来问我问题，我必须要回答你吗？没有这个可能，没有这个没有这种说法，对不对？所以这就是我跟你们学到的啊，我得有商业逻辑。所以我把这套摸索出来之后，我就明摆着，我就告诉你，这个东西我就是用涂鸦 APP 实现的。涂鸦 APP 它本身带一个那个红外线遥控器，对吧？但是目前来说的话，我还没有见到有人把它应用在移动空调上面，把它应用在这个移动空调跟这个温控的结构上面。所以现在我已经实现了，就即使你买的是移动空调，或者是任何一个品牌的空调，只要它能够学习你的红外线遥控，它都可以用这个涂鸦的那个温控来进行控制。那这个比原来它那个温控，我觉得又更好啊，就是功能更多。一般空调上面，比如说拿定时来说哈，空调上面的定时其实就是一个倒计时，比如说你可以定3个小时以后它就关闭，或者是怎么样，对吧？那我们这个就稍微又更好一点，对吧？就可以定某一段时间，或者是就更灵活啊。如果你这个玩过这个智能家居啊，就它的这个定制选项就更丰富一点，那能实现的功能肯定就更好一点。而且我的这个花费很便宜啊，就是我相比小米那一套来说，就小米那套就是针对自己的，而且还有个就是什么，就是针对那个不稳定性啊，就是我现在一直用很稳定，很可靠。而且这里面的关键是什么，我也摸清楚了。因为有些人我看了，就是他也去折腾什么智能家居，结果搞到自己这个脑袋都大了，就这又不灵那又不灵，或者是觉得根本没必要。那这个东西就属于什么？就属于就是说什么，就是还没达到我这样的这个无限智慧，你就硬要觉得自己很智慧，那你肯定搞得手忙脚乱嘛，对不对？就是就好比打个很简单的比方，在他看来，我搞什么这种什么东西啊，我直接花钱买一个更高档的，什么都自动化的，比如说你还买什么洗碗机，对不对？你直接找这个马斯克买一台这个智能机器人不就得了，对不对？他帮你洗碗、倒尿布、倒屎、倒尿，对吧？帮你这个什么都帮你干完了，对吧？那你还买什么智能家居啊，对吧？他是这种想法。所以说，无限智慧，我觉得好的地方就在什么，就是说，无限进步只知道花钱，无限智慧就知道什么时候该花钱，什么时候该赚钱，什么时候该省钱。当然，这个你会省钱、会赚钱，才会就是会花钱才会赚钱嘛，对不对？所以你光知道花钱，那只能说是持平，或者是怎么样，对吧？就像我们那个《孙子兵法》里面啊，就是什么什么可战而不可胜，可胜不是待敌之可胜，待敌之不可胜啊。这个书我就不背了，所以你们了解到无限智慧有多么好吧？哎呀，乐死我了！哎呀，搞出这一套东西，所以说我的商业逻辑就是什么？就如果你也想让你的移动空调实现这样的功能，这个通过这个智能家居温控，我摆明的告诉你，这个就是用涂鸦 APP 那一套东西实现的。但实现的方法、成本、这个组合的这个模式，我是研究出来我的了。但你有可能你会更好。第二点就是什么呢？就是说我给你的是一个直接就是一个解决方案了。你呢，虽然知道我是用涂鸦 APP 做的，对不对？来实现这些东西的，你也可以去摸索。但我可以告诉你，挺麻烦的。就是如果你不懂的话，你没搞过的话，你挺麻烦的。但如果你直接从我这里买，比如说我就是卖这东西，你们也可以单独一个个去网上去买。第一，我帮你们节省了时间，
就是说这些东西我都帮你采购好了，都帮你打包好了，一站式服务啊，就是你直接拿过去，然后就是接到你们家上面就 OK，这是不是帮你省了时间，对吧？对于成功来说的话，对于成功人士来说的话，时间就是金钱，对不对？我在帮助你成功，那你是不是应该感谢我，对不对？那你感谢你不能光说谢谢两个字啊，你还有这个呀，对不对？是不是？所以我觉得东西是这样的啊，在我们这个社会化的今天，智能化的今天，对吧？我们秉着这个无限智慧的今天，对吧？你相互支持一下，对不对？发挥一些这个相互的这个配合嘛，是不是？这就是我的商业逻辑啊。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搞，就好像那个你天天吃的这个大米饭一样，你也可以从头去种田啊，甚至这个化肥你也可以自己生产，有必要吗？是不是？既然我都帮你搞好了，对不对？你就从我这里直接把这套东西买过去，我就直接发这个教程给你，你看了以后。你也明白，你也学会了，明天你搞什么你也懂了，对不对？不但把这个设备卖给你，给你很低的便宜价格、批发价格，对吧？而且还教会了你怎么去弄，就是不但授人以渔，还帮助了你。你看我对你多好，你是不是应该感谢我？当然感谢不能光说呀，你要用实际行动来表示啊。没办法，今天我要吃饭，所以必须得商业逻辑，是不是？所以这就是我商业逻辑啊，就是说我现在虽然我明的告诉你这是用涂鸦 APP 来实现的，但是如果你想省钱省时成为成功人士的话，我劝你还是从我这里买了以后，我告诉你怎么弄，因为这些光是买这些配件啊，就是像我这种已经过来的，就很简单，一目了然，这我下午搞清楚了，对不对？就跟你这个你不懂这个相机啊，不懂摄影，不懂选相机器材，看我这我一推荐你买这个。你不懂汽车啊，谁懂的，你一看你就知道，你就那个对吧？这东西的话，基本上我告诉你一道，你也就这个东西没什么技术含量的，只是说我帮你省时省钱罢了。这只不过就是一个对双方都有好处互赢的这么一个商业逻辑，对不对？所以做人的话，不要老想着就是自己那一边啊，也想着就是互惠互利。你拿到你的斧头，我拿到我的牛肉，这就是我们最原始的经济模型嘛，是不是？那没有必要，就是说好像是我在赚你的钱，好像是我在搞你的钱，对不对？你拿到你应该的了。当然，如果说你可以从别的地方拿到更好的方案的话，你也可以选择别人。但问题是，至少到目前为止啊，我觉得除了我自己运用这种无限智慧实现了这么一点这个小小的事情之外，目前我好像还没有看到哪位大神。当然这个其实很简单，这就好像比如说，这是今天我为什么先把这个告诉你们，现在这个东西就是这样。我认为半导体做这些制冷设备是完全可以成功的，但是就没有人相信我啊，所以今天我就把这个例子告诉你们，这个就是摆在你们面前的东西，但是到之前很少有人拿这个去运用。我虽然不是发明家，我虽然做奥数也不行，但至少我成功了。我现在实际上我已经成功的搞出这么一套方案了。那这个在专利上面应该叫做使用就是不同的这个方式，或者是这个就是一种无限智慧的体现。智慧就是这样嘛，对不对？啊，这个同样的比如说同样一手牌，你打的烂，我打的好。这个就是智慧体现啊！当然，这个打牌不能拿打牌来比喻的不大恰当啊，因为打牌这里面，打牌其实是属于一种投机啊。我们做的是一种这个实事，是属于投资或者是基础这样一定。我也从中我也是刚开始从这一点点学过来的。人们通过自己的思考，采用什么样的方案？用我们现代人的话说啊，就是说这就是产品经理了，对吧？加上我的这个美术跟交互设计，就是用户之间的这个体验我也会做。如果能发展的起来的话，搞不好那明天我还成立一个智能这种家居智能公司哈，对吧？专门搞这种产品，对吧？搞得比小米的还好，结果被小米收购了，要不就有钱了嘛。所以我还想再说明一件事情，就是文凭是死的。看现在这么多人，研究生、大学生、本科生，为什么这么多人就不搞点？就是你看我这个东西，对吧？也不是什么很高深的学问，一个初中生的能力，只要是一个正常能力，其实你都可以搞出。所以今天你看我的这个节目之后，你不愿意背我商业逻辑，你觉得你有能力的人，我现在我就明着告诉你，这是用这个涂鸦 APP 那一套东西来搞的，你也可以自己去搞啊。就是你抱着一个锻炼学习的这个提高
提高锻炼自己能力的这么一个初衷也可以啊。但是如果是成功人士啊，就想早点成功的，对不对？想省时间省钱的，那你可以继续关注啊，我会把这一套东西给到你们。同时，当然你们要购买我的这些东西，我才能把这些东西告诉你嘛，是不是？不光是这个硬件，因为如果你搞得不对的话，它是不稳定的。因为它不是产品问题、质量问题啊。首先说明啊，就是说我遇到很多人，他这个提的问题大多数有两种，一种情况是产品本身的问题啊，这个肯定是产品的问题导致的问题，那肯定是要除非你换好的产品，那个问题才能解决啊，不然的话怎么搞都不好。比如说你的主板坏了，前段时间我的主板坏了，折腾我要死啊，就是。那第二种问题就属于你的问题啊，就是说。就好比照相一样啊，你拍的很烂，然后老说是照相机的问题，那其实这个其实就是你的问题，你水平不行啊。所以这个两个层面，就是我给你的东西，首先我自己测试过，质量绝对没有问题，所以一旦出问题，肯定就是你的问题，我就要做到这一点啊。我紧紧的卡住你在后，你要让我说我是后的怎么做的，我就在这点做，就是产品质量我都测试过，每个都成功过，都没问题的，给到你如果出问题，肯定是你的问题。那你的问题那就好办了，对不对？把你解决掉，对不对？那问题不就解决了吗？对，没有意思就是说，你学会怎么去解决那问题，那这个问题也就解决了啊，就是这个思路，是吧？所以今天我很开心啊，就是让我把这个搞成功了。所以我觉得我的这些特长啊，就是不是我特长，就是我们这个怎么说呢？就我一个小学文凭，我真的实际上我受到教育程度来说，基本上就是小学那种。那种教育啊，就是，我能搞出这个东西，但是我现在放眼过去啊，这么多本科生、研究生、大学生，就我看了很多，就好像那种考试那种味道啊，就是有卷子你就知道做，有奥数题你就知道解，但是没题没卷你都不知道干什么了，个个去考研究生干嘛呢？这是啊，这么多社会中这么多问题在产生，你那么多问题，天天你能够解决一些，那这个带来的价值，那不就是商业逻辑嘛？是不是？我们要创业啊，是不是？我们首先要知道这个，除了这个商业逻辑，我们要知道怎么去搞事情啊，对吧？怎么去创新啊？你老是就说，你看我提出那个半导体，你看那些人怎么回我的？不行的，我试了，不行的。我一看那人的东西，那水冷来做这个半导体这个东西，你能成功才怪。那个水冷做冷媒，那个效率这么差，我是觉得很搞笑。我们做的是空调扇，不是那个 CPU 降温的那种水冷，麻烦你搞清楚，现在大哥。所以有时候我觉得这些人受的教育到底是几年级教育啊？我觉得真的是，其实我的受教育程度很低的，我是没有上过大学的，这个小学毕业之后，基本上我的这个就没学什么东西啊，就当然这个怪我啊，就是我也不推荐你们这样，但是我觉得就是要成才，不是说一定要去考研究生，我们来点实干精神。来解决些实际问题，对不对？你像我这个，对吧？我现在就是用温控来控制我的这个移动空调的，到了温度它自动停，啊，到了我设定温度自动启停，不吹啊，就在那，先在那里啊，我一下搞起来了。这个就是积累的好处啊，就是我也学了一点这个电工方面的东西啊，我们也去学了一下，它不是说这个。那这个电工也是阻碍很多人，所以有些东西我还是这个观点，这些东西我也是希望这个中国的同志们呢，就是不要老是去走文凭那条路啊，就当然没文凭不行，因为公司招工或者什么，但是今天我觉得相对来说机会的或者是平台啊或者什么，就比以前多得多了啊，就是我现在是已经很穷了，就是很缺钱那种了，都能够稍微搞出点这么东西啊，像我觉得其实真的很多人的条件都比我好。是不是？只是说，这个地方呢，可能一直喜欢去考试啊，就是应试教育啊，所以我今天我也顺便就是以我的这个实战的这么一个案例，给大家一个启发。你当初想到这个方法没有？或者是说，如果就像我明着告诉你，我是用这个涂鸦 APP 做的，你能搞得出来没有？能的话，你也 OK 啊，就是。当然，那个对于成功人士想省事情，现在还是找我要啊。后面我会具体推出来，当你买了之后，我会发给你教程的。OK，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